家好，我是虎妈潘潘。孩子咳嗽了啊，一些家长紧张焦虑，担心孩子会不会咳成肺炎啊？那咳嗽真的会引发肺炎吗？虎妈今天就来给大家讲讲这个话题啊。咳嗽是人体一种防御性反射动作，可以排出异物，防止支气管分泌物的这个积聚，清除分泌物，避免呼吸道继发感染。小儿肺炎呢是婴幼儿时期常见病，肺炎是肺部感染了一些细菌或者是说其他因素引起的一些肺泡炎症，从而出现咳嗽、发烧、呼吸急促这样一些症状。咳嗽呢是不会咳成肺炎的，但是肺炎会引发咳嗽，咳嗽只是肺炎的一个症状而已啊，他们俩是这样一个关系。你比如说喝水呛到啊，本来要进食管的东西啊进入了气管，那这样也会引发咳嗽，但是这个咳嗽呢，它只是帮你排出你刚才呛进去的水，所以说这个咳嗽它是不会引发肺炎的。如何帮助宝宝缓解咳嗽症状呢？尽量让宝宝多喝点水。如果天气干燥这种情况下，在宝宝的这个房间需要用加湿器。如果宝宝入睡时候咳个不停，可以将他的上半身和头部抬高，咳嗽症状会有所缓解。除了以上几点缓解咳嗽的方法呢，预防肺炎呢还需要做到以下几点，比如说勤洗手，戴好口罩啊，现在特别关键，加强宝宝体育锻炼，多吃一些高蛋白的食物，加强营养，增强宝宝的抵抗力。对于长期咳嗽一直咳不停的孩子，他不一定是肺炎，但是呢，你应该去医院就诊，找出引起咳嗽的病因，对症处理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欢迎下方留言、点赞、转发与我互动。我是虎妈潘潘，我的心愿是保界和平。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育儿成攻略。